今天的 ET 樂股推介是龍湖集團960經濟日報的投資業話組簡選，原因是內地強調穩增長、穩市場、主體保就業，不穩經濟相關股可望跑出，穩內房是穩經濟重要手段。內地近期頻頻出台提振房地產行業的相關政策，內房股可以選擇性看好，包括龍湖。龙湖主要在内地从事物业开发、投资和管理业务，传统开发业务收入占整体超过九成。今年头四个月，龙湖累计归属公司股东权益的合同销售金额大约314亿人民币，按年跌超过六成一。大和引述龙湖管理层话，全年3000亿的销售目标不变，全年可售资源是4700亿。龙湖超过八成可售资源位于一二线城市，率先受惠疫后复苏。伍瑞信认为，在疫情受控之后，被压抑的内房需求将会率先在一线城市恢复，为一线城市的销售复苏提供支持。內地四月份的70大中城市住宅銷售價格顯示，一線和二線新建商品住宅售價按年升3.9%和1%，疫情影響到房企上半年銷售以至盈利的表現。而龍湖今年盈利預料增加7.2%，去到256億，是少數盈利可以錄得正增長的房企。而龍湖股價形態上已挑戰下降軌，策略上建議是10天線大約37.6附近小住吸納，短期在多項內房政策利好之下，目標上望四月份高位43.5元，跌穿上個星期低位34.7嘅話就止蝕。中線而言，主要大行俾佢嘅目標價平均係52.3，可以作為參考嘅。